没有 try 偷偷秀一下？没有，那我有，真的很恶心，真的，因为泰国人用过，但有一次我就觉得，哎，recorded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皇帝。那小皇帝呢，今天邀请到一位好友，他是 Cyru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塞勒斯，但是也可以叫我 Cyrus 就好了。对，其实Cyrus 呢，也是跟我一样，他是一位司仪哦。那其实呢，我们也是因为之前是邻居，对，因为之前我是住在他的家对面。OK， 那个对面 block， 对，之后呢我就搬走了，所以之前我们都不怎么多联络互动，对，直到了我搬走了过后，我们就开始有一点互动。那你又做了主持人，对，所以呢我们就开始有介绍给对方多一点 show， 多一点 gift 这样子。OK， 对，好。我们今天呢叫做什么呢？对，我们今天你们看到吗？桌子上呢有非常多的那个小吃，对。OK， 我知道你很喜欢去 Daiso， 我每次看到你的 video 都是 Daiso and Daiso。是，我是一个很爱 Daiso 的一个人。对，所以 Daiso 你要找主持人要去找他。可以，因为我基本上每次去呢，一定都会买到东西。有时候想说，只是想去走走对，可是没有一次是空手而归的。这个我赞同，因为你懂为什么吗？我觉得Daiso的一样好的东西就是它什么都有。就连我觉得就最简单的就是那个 wet tissue， 它的 wet tissue 超好用。哦，是吗？对，就尤其是因为我们主持嘛，就是要上台，有时候会要打一点粉底，然后回到家你用洗脸霜洗，就是怕卸的不干净，所以我都会买它的这个 wet tissue， 然后自己卸妆这样子。对，其实我做了主持人之后呢，也蛮常用 wet tissue 的。有时候我们用麦克风啊，是别人用过的，是的，所以我们自己一定要清理好。有没有 try 偷偷秀一下？没有，那我有，真的很恶心，真的，因为泰国人用过，但有一次我就觉得，这么多人用过，为什么我每次都会没有去发掘到底它是什么味道？那我就其实有点小恶心啦，我就偷偷秀了一下，那我就觉得哇。我不可以，我真的不可以。对，不过呢，我就会把那个麦克风开起来，它里面它有一块棉花，对，然后那块棉花真的非常脏，所以我就会清理一下那个棉花呢，再继续那个使用这个。OK， 我教你一个方法，其实因为你这样子做很麻烦，我有 shortcut， 你懂 online 就是不管哪一个 online shopping 的那个平台，对吗？他每次会有卖那个 cover， 他卖一包，然后有红色、蓝色、黄色、青色、黑色的那种，就是麦克风套嘛。对，然后就觉得可能我今天要用黄色，我就用黄色，反正你就喜欢黄色。是啊，其实我偶尔也会用那个麦克风套，就看去什么场合。对啊，如果我是觉得说，如果好像因为我经常都主持银行的活动，然后有时候会有婚礼跟一些公司的尾牙那种 D&D 这样子，所以你可以换黑色、红色、黄色还是什么 color 都可以。我们可以跟着那个公司的配合所以如果你要找主持人呢，你可以找塞勒斯或者找我也是可以哦。小问题，打个小广告。对，或者我们联手也可以哦。是的，一起主持也是不错的哦。是，有点像那种以前中学时候相声的感觉这样子。双黄对吧？对，双黄。没有啦，我是红色，我们可以做红黄，然后我们找多一个青色啦，变成 traffic light。对，就变黄蜜红了。对，黄蜜红。不错，有梗哦。对。OK， 好，回来 Daiso，我们去了有点太远了。OK， 然后 Daiso 你懂，除了那个 wet tissue 我喜欢买之外，对不对？我还喜欢买它的那些snacks。它有一种是 biscuit， 它是 chocolate biscuit， 我忘记是叫什么名字了。我每次我都会认出它的那个饼干的那个形状，然后来买的。是啊。其实你讲到巧克力饼干，我也是有吃过它一款巧克力饼干，它上面好像是有点像 waffle 的。它是2块，好像 waffle 的，对，里面是巧克力的。对啊，就是那种，就是那个同一个。我不懂叫什么名字，因为我只认得它的那个 picture， 对，直接拿了就走了。如果我找到照片的话，我就放在下面给大家看。那可能是同一个，我觉得是同一个。然后不然的话呢，除了吃的，对不对？我最近才上个星期而已。你懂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去这个工作嘛，就是有组织活动，那我就看到了隔壁有一个 auntie， 她是卖花的，然后我就买了花了。
我就跟他买花，因为我觉得他的花很美，就感觉上很新鲜，就觉得哎呀就买咯，反正就才多少钱，对不对？对，就 support 他一下，然后拿回家我就觉得，我没有花瓶，我想我就去Daiso，因为我知道Daiso2块钱而已嘛，对，所以我就去找。真的给我找到一个很美的那个花瓶，真的很漂亮，而且它是透明的，有点像这样子的 shape 的那一种，很美。那我就 grab and go。那下次可以去你家看一下。可以，你先去找我看一下。我们可以可能做一个花瓶系列哦。对对对。里面有送一种它只有一种，因为它的比较大，它是差不多这样高这样子。对。其实这样基本上是一个蛮大的一个花瓶，蛮大的。如果你要小的，它也是有版。我觉得2块钱要买就买大的咯。对，我比较 cheapskate 一点的，我买大的，值得。对，其实你知道其实，在不一样的国家呢，Daiso 的价钱其实不是每个都是一样的。我知道 Malaysia 好像是马币5块9毛9。然后呢，你懂我上个月去 Penang，然后我有看到一个很 interesting 的东西，然后我也是买了一包回来。OK， 它是那种假的冰块。我也是有，你是有 ，OK， so we got the same item。你从哪里买的？我是在Daiso的新加坡买。不知道，我以为只有Malaysia有，我就很兴奋的跟我妈讲，你懂吗？我说这个一定要买，因为每次做冰块很麻烦，那这个就丢进去那个冰箱里面，然后我就一直在 repeat 再用，这样洗干净了再放回去，而且水也不会变得比较淡，因为它是重用的。而且你知道吗？除了假的冰块呢，它也有那个冰块石。冰块石 ，OK， 我不懂它怎么样，因为我看到那个冰块石，它只有它的那个包装它只有4粒而已。比如说你喝一些 whisky 啊什么，你就可以用这些冰块石。其实你喝水你也是可以用啦，或者基本上呢，这些呢都是可以让你的水变冷的那些东西。所以我都有买，不管是那个假冰块还是冰块石，我都有买。我觉得那一种它的唯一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它没有办法将你的这个 room temperature 的水，对不对，变成冷的。对，它只可以帮你，它可能会变冷，但没那么冷啊，没有办法维持那么久。但是如果你把冰水倒下去，再放那个冰块，说过冰块对 ，OK， 它就可以 maintain 那个 temperature 比较久。在我买这个假冰块之前呢，我之前使用的方法呢，就是用葡萄，就是把葡萄呢放在冰柜里面 ，OK， 葡萄冰起来 ，OK， 对，然后再把葡萄放进那个水，也是可以的 ，OK， 我必须要 try 一下。等一下我要去 supermarket 买 grapes，seedless grapes， 对，所以就可以，如果你家里不够冰块的话，你可以冰一些你的葡萄，然后再放进去你的水。不错，喝完了还可以吃，对吗？对，我觉得不错，good idea，good idea。OK， 所以呢，如果你们还有什么知识小常识，可以告诉我们如何，比如说冰你的水啊等等，都可以在以下留言告诉我们哦。是的，在以下留言，不是榴莲。榴莲季节哦，我昨天吃了很多猫山王。是吗？对，我最近也是吃。而且塞勒斯呢，其实有做了一个 video on 那个榴莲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最近我去了这个榴莲园，所以呢，我觉得我吃了全世界最新鲜的榴莲。哇，我还没有去过榴莲园呢。OK， 它的榴莲很 interesting， 就是因为那个榴莲园 right， 它 basically 就是80 acres， 就是大概有60个足球场这么大，很大，超大的。而且那天我们这样走一小段而已哦。我听他们讲 ，it's not even like 1% of it， 哇，是超小段，但是我已经很累了，真的很累。But it's a very good experience， 真的很好玩。因为它的榴莲，它开出来的榴莲都是刚刚从就是树上掉下来，然后去捡出来的。而且我们是半夜4点半、5点半就到那边了。这么早？太早了！我那天真的是24小时没有睡着的。所以如果你想看那个影片的话呢，我会放在那个 link 哦，所以你们可以按，然后看一下塞勒斯的 video。是的 ，OK。好，我们要讲回正题了。我们可能那个 intro
一出到学要讲半个小时，是，因为太多东西要讲了，尤其是我们这种主持人就是讲不停的，我跟你讲。对，好友见面就是要多聊。是，对。OK， 今天我看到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对，我们今天有6种不一样哦，而且呢，这6种呢都是Daiso非常受欢迎的 snack。OK， 所以呢，这个就是我看到的它的那个 Top 10里面的那个 Top 6。因为我看到你有这个 popcorn，then 有 potato， 然后这是什么？这2个呢，其实是 rice cracker。对，它就好像你的旺旺的感觉。旺旺饼干这样子。对。Okay， 所以这2个我也是蛮期待的。 Okay， 其实呢，看到它的那个 Top 10里面有这6样呢，我都觉得好像看起来都非常好吃。其实讲实话一句，我很期待这一个。这个 edamame bean。对。OK， 这边是写着 green soybean chips。OK， 看起来很健康，为什么呢？我每次去吃日本餐的时候我都会一定叫这个，然后而且是一定要弄烧的那种。你喜欢烧的？不然的话呢，我就会去 supermarket 买，然后一包比较便宜啦，是可能几块钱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我就可以分开几次吃。对，可以蒸一些。对，这就是不一定要一次过吃完啦，因为我觉得太多了，所以我就每次拿一小碗，然后我就拿去煮烧水。OK， 就蒸一下子。就大概可能几分钟时间这样子啦，然后我就放盐，对 ，OK， 我就可以吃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要不要一一来介绍说我们今天有什么？好，我们从左到右好不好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，那呢这一包呢，其实呢在日本呢是非常受欢迎的，很多下波人呢从日本回来呢都会买这个 ，OK， 而且它是比较小包装的 ，OK， 所以现在Daiso有卖，就是很方便的一件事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它的 fried potato butter taste。OK， 对，其实呢，我好像知道的话呢，这个好像还有好几种口味 ，original butter， 好像还有 salt。OK， 如果我买的话呢，我就会买那个 salt 的盐的，盐巴的，因为我喜欢吃咸。但是我觉得每个人都一定会买的都是那种有盐巴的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可能你买的是蛮正确的，因为要 try 给大家看。是，我们要试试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个呢看起来好像是小孩子会吃的哦。它有点像那个，你懂那个糖果吗？那个有颜色的糖果吗？很像耶，它的包装就是那种糖果包装。而且它这一边感觉上好像那个糖果，那个硬糖对吗？是啊，是。不过呢，它其实呢里面不会很硬，它就是好像旺旺这样。那这个呢其实是small fried rice cracker。OK， 对。我很期待这一个，我不懂它的味道是怎样的。我也不懂，但我们就试试看。那这个呢，其实呢，它也是 rice cracker 哦。不过这特别在哪里呢？你看那个颜色，其实它是咖喱风味的。哇！对，所以呢，我们等一下就可以试一试咖喱风味的 rice cracker。我第一次吃 curry flavor 的那个。对，这个呢，就是我刚才我们讲的，就是 edamame soybeans。OK， 这个就是大家熟悉不过的那个日本豆。OK。basically 我不懂它里面是怎样。它是这个一片一片的，不是一粒一粒的。我以为是一粒一粒的。我本来以为是一粒，但是突然间转过来看，它是一片一片的。是。OK， 我还是一样比较期待这一包的味道是怎样。好 ，OK， 连接下来呢，我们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 OK， 这个是江鱼仔吗？是。这个呢是江鱼仔 ，OK。平时呢它都有一些英文的说明。这个完全都是不认识的，对。不过呢，它这边有写说，它是马铃薯片加江鱼仔。对，看起来有点像你懂马来西亚在那个丁加奴的那个 fish cracker 这样子。对，因为 fish cracker 本身就是，fish cracker 是整个都是鱼吗 ？OK， 它那种是 basically 它卖的时候呢，是因为它还没有，就是你懂那种很 typical traditional 的那种 cracker，就是你要炸的时候它才会开出来的那种。OK，对，把那种。丁加奴的那种是比较厚的。那最后呢，这一包是什么呢？有看到是虾。是，OK， 这你来介绍吗？这就是呢日本的虾饼 prawn cracker。那你在日本的时候呢，你可能会看到其实不只是日本，可能台湾啊、香港人都新加坡人、马来西亚人都蛮爱吃虾饼的。只是呢，在每个国家的虾饼感觉上都有一点点不一样。然后靠近我们的国家，虾饼呢都是那个形状
不是平的，像你所说的，你炸的时候它就会开的那一种开花结果。对，不过呢，日本人呢，他都很喜欢做成这种平面的，不知道那个味道呢，跟我们新加坡人爱吃的虾饼呢会不会不一样？给大家看一下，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那个虾饼。好，你看我们可以一个个 try 吗 ？OK， 那我们从左边开始吧，因为这个是大家最熟悉的那个口味哦，所以我们就从这个开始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按赞、点阅跟关注哦。你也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影片，最后不要忘了转发跟分享给你亲朋好友哦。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，我是小皇帝。